第一次我们走乡村，走了1年多，看到了房子，还找不到路。我是第一次我走到这样的路，它没有路，你看嘛，我都一直打起走。大家好，我现在来到了重庆梁平的大山里。我在卫星地图上发现，就在这个大山上面还有一个古香古色的房子，不知道现在还有没有人居住在那里？请跟随我们的镜头一同去探寻。现在我们要沿着这个公路一直往山上走。那条路看起都是好久没得人走过了哟。对头，你看这里草都长这么深。莽仔，你来看，梁平的山也不小哦。对头，在我记忆当中的话，梁平是很平了嘛，没得大山了嘛。我以前也有这样认为。我们在那个地方遭迷路了，那面是往那个山上爬，那面那个路的话，看起好久都没得人走了。还要从这里爬上去。这个路要注意到哪条喽？没得事的，梁平的话和你们常熟的关系个好，哪条都不得奥利的个。哪条都要认清呐。走上来了，那个里面的那些鸟儿的声音都叫得好大的声音了哈。好舒服，这些鸟儿叫起哈。我担心上面有没有人居住哦。你看这些路都被这些树枝挡住了，都没人管。家人们，那都是老王带的路哦，我还不晓得上面是啷个样子。现在走到那个上面来，还特别的凉快了哈。我们现在目前的海拔大概是在1000米左右啊。我感觉我们现在走那个路有可能是他们以前的一个田，因为可能现在人比较少一些了哈，那个田好像都荒废了。老王，你要一直打起走哦哈。就是嘛，那个是的草，这个草跟人一样高。这个什么路嘛？哇，我们走在这一块，好像这一块是在开垦的土地一样的。你们常熟话都是说开垦呐。耶，你们常熟有点洋气哦。嘿，往这里看一下对面，好远的地方，好像那里是不是种的有那个包谷根在那里？种的那个包谷刚收完的那个根子还在那点儿。那应该那个方向有人家，是不是？走，我们往前走，看到有房子啊，在那个树枝弄弄下面的。但是我感觉你不要在那个里面去穿哦，那个深的那个草弄走起好危险哦。好像这里有人走过的一个道一样的。走，跟到我来，我前面打起走，我跳过去哈。哎呦，过来又是一块土哈。那个又啷个走啊？都走白个土嘛，没得事的。又跳下去哈，看看老王在跳的。我跳哈。哎呦，哈哈。老王啊，他们那个门还是开启的。他那些土都是那个老乡挖的吗？等会儿我们上去一定要问一下哈。哎呀，转了一圈儿都不晓得啷个走。第一次我们走乡村，走了1年多，看到了房子，还找不到路。有路没得？没有路。老乡，我上了鱼游的个，从哪里上来呀？那个没有路啊，没有路啊。我上来耍的，我来
我上了旅游的，我来拍风景的哥。我长寿的。哎，我说啷个这里我到处找都找不到路啊？从哪里上来呀？这个龙龙啊，你平时都走这个路啊？我平时我都改过了，我走那路的。哎呀，这个路敢不敢走？要不转上了吧？这么深的草哦，有没得蛇那些啊？晓得呀，那个龙也哪个晓得呀？哎呦，你这样说我都怕了耶！从这里这样转起上来呀？你走那个沟沟那挖过那沟沟那个到那里就是上来了啊。但是也没路走，看嘛那。真的现在这个路有点冒险喽，怎么办？啊，走不通。开始走吗？不走。走，我打哈，我打起走。我打了就是赶紧跟上哦。耶，你都把我黑到了。来嘛，我在前面也有风险嘞。我是第一次我走到这样的路，它没有路，你看嘛，我都一朝打起走。我在前面，它就是有蛇嘛，它也跑了嘛。厉害，哎呦，他这个老乡他为了这个地方把这个割了一条路出来，但是我也要打。看那别人平时都是走这个路，你看他把那个路都把那个路上的草拿来割了，但是他还盖起来。没得办法。哎，我长寿的。哎呀，我在这边来旅游个。你家人在这里住了下？是啊。哎呦，你这个地方，从刚才我上来这个路上来呀？你在哪里来？我今天在梁平这个县城里面。从这边上来，好难啊！你这个路，走了几年的乡村，我今天第一次走到你们这个路，